诸位，事到如今就别藏着掖着了。你们倒是都说说，各自上岛的理由究竟是什么？文艺，你先把你刚才神神叨叨的话解释一下，怎么样？好吧，我说，我来这里是为了调查一个人。抱歉，之前我会隐瞒，是因为事情关系到我一位病人的隐私，我不方便透露。我们对你的病人不感兴趣，直接说重点吧。现在我病人的情况涉及到刑事案件，我当然不会继续保密。我要查的这个人是来参加荒岛寻宝的宾客，叫王贤。他是法律心理学领域的专家，同时也和部分监狱有合作，负责犯人的心理教治。因为和犯人接触颇多，所以王贤也需要定期进行心理评估，负责他心理评估的人就是我。不久前，王贤的心理状况出现了异常，我就调查了一下他。我发现，王贤数月前曾向监狱申请给一位犯人减刑，并获得了批准。那个犯人的犯案地和这座岛密切相关。王贤一个心理医生，又突然报名参加了寻宝活动。这很难不让我怀疑其中有蹊跷，所以我要来岛上看看。是的，你刚刚提到的犯人是不是黄金大劫案的唯一幸存者董和川？没错。不是简单的看过，我是去详细了解过，因为我是受人之托调查一个与此案关联颇深的人。当年的案件中有一位无辜的受害者，他叫林健，是个渔民。那天他出海捕鱼，刚巧来到岛上，因为发现了抢劫团伙的行踪，就被灭口了。他身后留下了病弱的妻子和一双未成年的儿女，这三口人都对董和川被轻判耿耿于怀。当时是我的一位朋友负责协助处理的这起案子，因此和林健的家属有所联系。尤其是林健的儿子林大海，一直颇受我朋友照顾。董和川减刑出狱的消息被林大海得知后，林大海就一直有些古怪。我朋友担心林大海是想向董和川复仇。正因如此，我朋友才会在听说林大海报名了寻宝活动后委托我前来。他因为公职的原因不好亲自出面。没错，他是以记者的身份上传的。总结下目前的情况就是，莫毅和左然，你们要调查的人都与黄金大劫案有关。而陆景和举办活动的诺斯塔岛，又恰好是传说中埋藏了当年失窃黄金的岛。所以，所有人都朝着这座岛来了。这些人都可能是破坏终端的人，其中王贤与董和川是有利益联盟的。而林大海
则很有可能趁寻宝活动向董和川寻仇。莫毅，董和川一个服刑的犯人，想必是没什么家财积蓄的吧？他能收买王贤，十有八九靠的是岛上莫须有的黄金吧？很有可能。据此推断，董和川当年并没有和警方说实话。岛上真的可能还有黄金在，而且董和川知道剩余黄金的下落。但如果董和川真的知道黄金的下落，那么他在当年的案子中就不应该只是个小喽啰，恐怕当年的案件还另有隐情。哼，有谋财的还有害命的，看来我下次搞活动前要看看黄历了，这都引来些什么牛鬼蛇神呢？王贤这次不是一个人上船的，随行的还有一位助手。我曾找借口想见见那个助手，但王贤却以助手身体不好婉拒了。陆景和，活动能推迟几天吗？我们需要时间对这三个人做进一步的试探。终端损坏是一个现成的理由，但你们不觉得以此为由推迟活动反而会打草惊蛇吗？事已至此，我们不如引蛇出洞。明天我会想办法确认王贤助手的身份，如果他真是董和川的话，我会叮嘱他的。